坐在车上风景好啊？啥情况？哦，原来需要系上安全带。我才不要系上安全带呢！戴上眼罩吧，嘿嘿，我要到其他的地方去喽。发生了什么事情呀？我的天哪，怎么摇摇晃晃的呀？咱们赶紧戴上吸氧罩好了。好痛呀，好痛呀！车子怎么还过来了呀？哎呦，晕乎乎的。哦，我的妈呀，竟然还翻转过来了！幸亏呀，我身上还有一个糖果。吹个大泡泡出来吧，这样的话我就能够被粘住了，不会乱动了。哎呀，飞机总算是平稳的行驶了，我得赶紧系好安全带才行。降落了，降落了，我现在先下去了，再见了，绿娃娃。走吧，咱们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你看他的安全带系得也太结实了，只能拿着座椅去求助工作人员啦。怎么这么多的小瓶子呀？这是啥玩意儿？还流出来了很多的绿色液体，咱们赶紧往上跑吧，这个好像是有毒的。嘿嘿，把它们全部都搬下来。不行不行，这个不能往下面倒。你们是干嘛的呀？我就要往下倒。这个山猪大哥竟然公然的挑衅咱们的公共卫生，不行，咱们现在一定要报复回来才可以。小螃蟹，请你帮我们个忙吧。好呀，没问题。咱们现在制作了一个小车头，嘿，上去吓唬他一下吧，让他每天都往这底下排放这些污水废料。赶紧的，你给我下来吧你！嘿嘿，让他把这些污水全部都抽走。你看看下面的环境都已经变成什么样子了，赶紧把这里都给我清理干净。哦，我的天哪，这些桶怎么还成精了呀？我得赶紧上去才行。现在下面干净啦，堆雪球吧，咱们要堆一个巨大无比的雪人才行。再拿几块冰砖过来，嘿嘿，做了一个冰砖小屋。来吧，咱们再制作一些小雪球，可以来开始打雪仗喽。嘿嘿，往哪儿跑呀？哎，这是什么地方呀？竟然被我们给弄碎了，可是上面标注着符号，告诉我们不能弄碎它。出来了一个吃豆人，我的天哪，他竟然什么都吃呀！哦天哪，那也太恐怖了吧！那我们给他扔个雪球试试看吧。他好像对雪球没有什么兴趣，那给他扔点水果试试看。有主意啦，不如这样，拿出我的小锯子，直接做一个小冰砖出来，再把各种各样的水果呢都放进去，放入我们的榨汁机里面，然后就制作出了水果冰砖。现在出现了一个水果小超市。小狮子，我制作出来了一些美味小雪球，都是水果口味的呢。嗨，你想不想来一点水果小雪球呀？嘿嘿，他吃的可真开心呀，感觉他永远都吃不饱，我都有点累了。不如这样吧，给他制作一个自动投喂机器。哦天哪，这样的话我们就轻松多了。是的是的，看看他到底吃多长时间才能吃饱吧。走走走，往前跑喽，让我看看池子里面有什么好玩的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好累呀，我都跑累了。可是你的个子已经太高了，你不能进去。那为什么绿娃娃可以进去呢？因为他的身高在儿童乐园的标准内呀。好吧，那我现在进不去了。哎，有主意了，不如这样吧，把我自己的上半身给藏起来，这样的话应该能蒙混过关了吧。嘿嘿，赶紧进去玩喽！绿娃娃，我也来找你玩了。哎呀，真有意思呀！看我的横冲直撞！哎呦，怎么回事？沙袋竟然断掉了。那我跟着它一起往上爬吧。这个怎么也掉了呀？哎呀，感觉儿童乐园也没啥好玩的嘛。试试这个滚筒呢？我竟然被夹住了。小狮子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拔不出来了！救命救命呀！来来来，赶紧出来！都说了嘛，超过标准身高就不能再进来玩了。